各位来宾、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来自十一班的吴正军。我是来自十一班的梁家佑。我们两个是今天的活动前司仪，相信同学们看过了林丹精彩的球技后，都对这位世界冠军有了更深一层的认识。今天我们非常荣幸能请到了林丹先生来我们拔萃进行演讲，现在就交给梁家佑同学跟我们说一下今天的安排。今天的嘉宾林丹先生即将进场，在林丹先生的演讲之后，便会有机会让同学发问问题。这次的活动维持大概一小时，便希望同学能够保持安静，并踊跃发问问题。在活动结束后，请同学回课室继续上课。大家请就坐，请大家先用热烈掌声欢迎林丹先生。尊贵的林丹先生、郭先生、郑校长，各位来宾、各位老师、各位同学，早上好，我是中五级的麦朗维。我是邓展荣。现在就先让我介绍一下今天的嘉宾林丹先生。林丹先生于1983年在福建省龙岩市出生，在五岁开始练习羽毛球。林先生凭着刻苦的训练和顽强的意志，在2004年的汤姆斯杯击败了给他超级丹 Super Dan 这个名字的丹麦名将彼得盖德，并与中国队击败了丹麦，获得他人生中的第一个世界冠军。在2008年，林先生在北京奥运会击败了马来西亚的李宗伟，首次获得奥运冠军，并在2012年的伦敦奥运会蝉联。林先生是全世界唯一集奥运会、世锦赛、世界杯、汤姆斯杯、苏迪曼杯、全英赛、亚锦赛、亚运会冠军于一身的超级全满贯的第一人，给球迷和业界公认为历史上最杰出的羽毛球运动员。现在就先让我欢迎郑校长上台做一个欢迎词。Mr. Lin, Mr. Kuo, guests of the community, boys, teachers, it's indeed a rare and precious opportunity for world champions to visit the school. So I hope we will be able to take this opportunity to learn from the champions the way of excellence, the way we handle pressure and adversity, and how they come to where they are today. So without further ado, I would like you to welcome Mr. Lin again, and I'll hand the time over to our precious guests. Thank you. Thank you, 校长。
今天我们还有来自福建省著名电视主持人及福建省青年联会委员郭伟先生，他和林先生跟我们将会有一个互动沟通的环节。现在有请郭先生上台。好的，各位同学，各位老师，大家上午好。非常高兴这次我能够随福建青年联合会代表团来到我们拔萃南书院，共同的和大家待会儿分享我们冠军的心得哈。我刚才跟我们两位这个待会儿和我搭档的思瑜同学了解，我们这所学校有将近150年的历史，而且我们所站的这个礼堂有将近100年的历史，所以呢，在这里非常荣耀能够和这么多的同学在这么有历史的殿堂当中共同的分享殿堂级的心声，我们为自己鼓鼓掌好不好？是，刚才呢我听我们的郑校长介绍哈，我们拔萃二字呢是有这么一句话的解释哈，出于其类，拔乎其萃哈，并不是我们中国传统所谓的出类拔萃，并不是要和其他人在比，而是在我们每个个体的身上来发挥我们那个极致的精华。我想呢，这是我们拔萃南书院非常特殊的一个精神，这也是我们待会儿要分享的林丹先生他所践行的一个精神，并不是和其他的冠军相比，而是在自己的身上激发更多的潜能。不过呢，和我昨天参加的活动不太一样哈，我知道我们拔萃中学是特别严谨的，所以呢整个的感觉哈要比我昨天到过的中学好像安静很多。听说站在旁边的这些同学都是你们的风纪官是吗？就是他们让鼓掌才能鼓掌是这样吗？所以我问问他们可以鼓掌吗？果然他们没有点头，你们没有鼓掌。那我请示一下校长，我们可以更嗨一点吗？校长说了，那你们嗨一点好不好？来，好，这样我们这个100年的礼堂才能焕发出属于我们的那个活力，好不好？所以呢，下面我喊3、2、1。拿出你们120倍的那个活力，我们欢迎林丹先生，好不好？来，3、2、1，欢迎！我们有请超级丹。来，我们先让林丹和大家打个招呼好不好？大家好，我是林丹，今天非常开心能够来到这里，也希望简短的交流能够让大家非常的开心，谢谢大家。好，我们也给那些风纪官一些掌声好不好，他们也辛苦了哈，你们也可以鼓鼓掌好吗？好，今天入场前哈，我问过我身边的展荣和朗维哈，他们所心目当中想象的林丹是怎么样？朗维跟我讲就一个字，帅。那我问问朗维，现在就是够帅吗？我他已经紧张到不知道帅了哈，够帅吗？林先生很帅。好，那展荣呢？那我觉得林先生呢是一个世界级的运动员，那他羽毛球技术当然是不用说了，其实他的比赛的时候的英姿呢，帅气呢，我是有空的时候会上网看他的影片的。所以说了那么多也还是一个字，也是帅。帅那当然是他的羽毛球技术也是非常重要的，可是这个已经是不用说的，因为他是世界级的运动员嘛。所以你们也希望像他一样帅是吗？你们也会很帅的，每个人的帅都不一样，我们为这个共同的帅气鼓鼓掌好不好？
当然呢，帅呢不光是外表，而是在我们内里的一个像你们拔萃二字一样的精神。林丹先生呢，在他帅气的外表的背后有很多的故事。今天呢，林丹带了一个短片哈，这个短片呢目前还没有公开的去发印，所以呢在这里应该是我们所有的同学能够超乎全球很多其他的朋友最先看到。这个短片讲述了林丹先生的故事，是用什么讲述的呢？用他身上的六个纹身。我们先一起来看这个短片，待会儿再来分享故事，好不好？好，我们来看大屏幕。一般电脑碰到林丹先生都会卡壳哈，太帅。OK 了吗？等一下，不好意思，请等一下。啊，当然展荣也很紧张，我们给他一点掌声好不好？好，是这个，没错，是对最右边的。OK OK， 还是中间，就这个，就这个，我们点双击它。每一处印记，都是男子汉的勋章；每一处印记，都源自内心。是我的外婆，我内心最温暖的必杀武器。是我的过去，留下赢的荣耀，是为了记住输的历练。是我的另一半，你无私的支持我，是我内心最大的幸福。是我的未来，即使放下球拍，依然还是林丹。是我的信仰，直到世界尽头，我的信念与热爱永不改变。哇哦，帅不帅？最后那句话是核心哈，这个强者的力量从何而来 ？Look inside 哈，要看我们的内在哈。让林丹给我们讲讲这当中的故事好不好？是六个怎样的故事？其实我也很开心，这是我的其中一个合作伙伴能够把我的身上的纹身能够表达一个故事。因为我觉得我打断一下，你们想看纹身吗？昨天我们就有这个环节哈，让他秀一下纹身。今天香港的报纸的照片都有这张照片哦。不过好像你们可以拍照的吗？可以吗？那你们有带手机吗？校长坐在前排，他看不到的，我们偷偷拍一下啊。林丹说这样，为了让校长不要太尴尬，待会儿我们打球的时候拍好不好？好，不好意思哦，校长一直给我打 OK 的手势，今天我们可以有特殊的安排哈。好，那这个纹身背后的故事是怎样？其实我非常的开心，是在我很小的时候，
当我去到体校的时候，其实给我最大的帮助是我的外婆，她给了我很多的照顾，所以呢，我觉得我在我的手臂上会纹上这个基督教的这个这样的一个标志，是因为我非常的感谢我的外婆，每个星期她都会去教堂里面做礼拜，能够去祈祷每个家庭成员能够平安快乐，所以我想留住这样一份纪念。有很多包括这个手上的五颗星星，是因为我获得了所有国际羽联认可的最高殿堂的冠军，所以我觉得对于我来讲非常有意义，所以我非常希望能够留在自己的身上。所以讲到后面的很多故事，是因为我觉得最终是经历了很多，但我始终还是希望自己能够坚持下去，因为每个人对自己的事业应该有一种不同的一种执着和热爱，所以我希望自己能够坚守下去，不只是为了金牌。是的，你们听到了吗？我知道我们的学校也是所教会的学校哈。林丹的外婆呢也是教徒，她的信仰呢在跟林丹传递价值的过程当中起到了很大的一个作用，所以林丹的第一个纹身的故事是和她的外婆相关。我们的冠军哈，大家可能无法想象他们每天所面临的生活哈。林丹呢是从比你们还小的时候开始练球，这么些年来他打过的羽毛球可能是要用卡车来装的，挤卡车来装的。很多的时间，精彩的那一瞬，在舞台上或者是在我们的领奖台上，背后却是很多的汗水累积而来的。有很多孤独的时刻，有很多如你们今天要很守纪律的在这边学习，守纪律的在这边听讲一样的一些要求，因为林丹本身还是一名军人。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支撑他最大的力量，很大的一个部分来自于亲情哈。我想是这个刚才的短片告诉我们，强大的内心来自于一，他的亲情，二，他对于国家的一个信仰，当然还有很多他个人的坚持，让我们看到了今天的超级丹。我们把掌声送给林丹好不好？那么下面的时间哈，我们让大家来提问哈，当然我们旁边的两位是有优先权的，好吧？我们先请展荣来问。好，谢谢，谢谢郭先生。那林先生，我很好奇，很多人说你是一个个性非常鲜明的一个运动员，那求胜的，那你看到他觉得他鲜明吗？当然哇，非常鲜明的，当然是。这个时候，他不像其他的运动员呢。我发现对一个粉丝哈，不能问太多的问题哈，他的心情已经紧张到一定程度。好。那求胜的心的一定会很强的，有时候会不会让你对自己的要求会很高呢？那你是怎样去调试的呢？我觉得作为运动员来讲，一定是有个性的，因为在赛场上就跟军人打仗一样，因为我所有的付出是因为了我要击败你。所以这是当时我对一个运动员的理解。当压力很大的时候，你可能很多运动员的方式不同，可能我会要求练得更多一点，或者对自己的要求更加苛刻一点，因为我希望自己变得更强。但过了这个时段，我觉得现在对于我来讲，我重新对所谓的这个体育有不同的理解，而不只是我要击败谁，而是在每一天不断的超越自我，我觉得这个是最重要的。话筒太紧张了，是啊。OK， 然后呢，你还有下一个问题吗？那我想问一下，那其实除了这个每一天练球、打球、打比赛的这个时间，你起的时间会用在什么事情上面？休息、睡觉。当然，现在让我觉得非常非常幸福的事情是我可以回家和我的家人一起吃饭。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讲是，可能是很多人非常正常的一天，但对我来讲是很值得开心的一天，因为在过去我都是在国家队过着集体的生活，所以很少时间能够和家人在一起。现在我觉得我拥有了更多的时间，所以我非常珍惜和家人在一起的这种时光。那他们可能还不太清楚哈，一天的日程安排大概是几个小时用在训练上哈？平均每天5到6个小时。从早上起来就开始吗？对，早上到下午。昨天晚上我们和林丹一起吃饭，吃到8、9点钟哈，他还要赶回去继续在酒店的房间里面去训练，还要继续的备战，保持一个状态哈。所以呢，这个帅是要付出很多的辛苦和代价的哦。来，朗维，你的问题。
好。好的。那你曾经在访问中说过，冠军不是你的目标，而是球迷通过看你的比赛，看到你传递的态度。那你传递的态度是什么呢？我非常希望自己我希望不太多人总是去说林丹拿了多少的冠军。我希望通过我12年、13年，甚至接下来到16年、15年的职业生涯，我希望会给带给很多人一种态度。这种态度是对事业的一份热爱和坚守，而不是因为盲目的我只想成为世界冠军。我觉得在你的事业起步的时候，你有这样的想法是非常正常的，但是到一定的时候，我觉得你需要转变，你需要有一个新的空间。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讲是更加可贵的一种态度，对自己事业的热爱和坚守。嗯，是的。当我们没有成为冠军前，冠军是我们的目标。那如今的林丹拿了这么多的冠军呢，他变成了别人的目标。但是就林丹个人而言，他自己的人生当中还有很多其他的目标要完成，这就是他所说的态度，对生活、对家庭，包括对我们自己的兴趣本身还有很多元的目标。这也和我们今天的拔萃男书院一样的，刚才校长讲，你们出类拔萃并不只是在学业上，在音乐、在体育、在每个人个人的爱好当中都可以成为 number one。 我想这才是最重要的一个部分，是这样吗？好，那这样哈，下面呢我们给更多的时间让大家来提问，好不好？待会儿呢谁踊跃的提问，谁是可以获得和林丹合照还有拿到他签名羽毛球的机会哦。还是老师最先反应要鼓掌。所以想要合照和纪念品吗？那这样待会儿我喊321，你们就踊跃的举手，谁先举我们就把提问的机会给谁，好不好？提前举的是犯规哦。我们让林丹来选好吗？好，你们准备好了吗？就是他们都在找话筒在哪里，没有关系，看台上，待会儿话筒会找，麦会找到你们的，好不好？来，我们先给自己点掌声。我要喊咯，我喊完321你们就举，林丹先看到谁我们第一个提问机会给谁，好不好？然后呢提完问之后呢坐到我们的前排来，待会儿等待和我们一起合照，好吗？预备，321，谁？好像都是好艰难的决定，谁？中间那个吗？中间哪个？那位戴眼镜的吗？是哪个？啊，就你，就在举手的同学，就是你。OK， 就是你，没错。哇哦！我们把麦给他，啊。是他哈、哦、是他，那抱歉。我想问你，待会儿你再踊跃一点好不好？下一个是你，好吧？来，你觉得你在羽毛球这个运动，你最辛苦的是哪一个时段？我觉得其实辛苦有很多，在我的成长的过程当中会不一样。一开始一定是体能上的辛苦，你需要让自己变得更加强大，所以你要练很多很多。到了现在，我很荣幸的能够穿上国家队的队服了以后，我会觉得其实这种也是一种辛苦，也是一种荣耀的辛苦。因为你要肩负着为国去参加很多的比赛，去为国家争夺很多的荣耀，所以我觉得这也是一种辛苦，但是这更是一种甜蜜的辛苦。所以我觉得其实最重要的一点就是你愿不愿意，你热不热爱继续的这样的辛苦下去。那对于我来讲，我非常的愿意，因为我还有一个新的梦想，我希望自己能够坚守到2016年。谢谢你的回答。我可以反问一个问题吗？你在学习的过程当中最辛苦的是什么样的时刻啊？可以分享给我们吗？最喜欢是背书。不好意思，我没有听清。背书。背书是吗？背什么书最难？中史，还有时候默书。那你找到窍门了吗？有。是什么？
就是死背吗？有时候好像那些词语的时候，你就可以自己可能编一个故事。哦，你很厉害，把它编成一个故事，你很厉害啊，这就很棒啊，这就是窍门啊，掌声给他好不好？谢谢。好，你可以到前面来了。好，我们继续三二一咯，你要举快一点哦，这次要给你哦，来，三二一，哇，就是你，没有错。我想问一下，你平时练习的时候除了练习打那个 羽毛球还有会练什么？什么都练，因为就是跑步那些嘛。对，跑步，还有自行车，还有很多户外的训练。因为可能很多人喜欢羽毛球会知道，其实这项运动是要求综合能力非常强的，所以对于我们来讲，我们需要去尝试很多新的训练的一些方式，因为希望让自己变得更加的强大。还有一点，你的西装会不会稍微大了一点点？你可以长得更大一点，所以下次衣服就可以穿得更紧实了，好不好？你自己有什么样的运动呢？平时？我平时不是太喜欢运动哦。运动，对。那以后会喜欢吗？应该会的。你以后经常运动一下，下次西装穿在身上就很合体了，好不好？会和他一样帅 ，OK， 好吗？谢谢。到前面来喽。我们坐到前面来 ，OK。OK， 我们下面我们给后面的同学更多机会，好吗？我发现没有那么后面了，没有那么后面了。啊，继续哈，来准备，待会儿点到了谁就走到前面来，走到我们的话筒前面来说，好不好？来，预备，三、二、一。前面老师也很积极，哪一个？好吧，这个艰难的决定交给我了哈。哇哇哇哇，我们再来一次好不好？再来一次好不好？你们都太快了。预备，这可能是这个讲堂有史以来最吵的一次哈。来，预备，三二一。哇，我们给那位，对对对对，就是他，就是他，对，个子比较大的，就是你，对。啊，就是他，就站起来的那一位，没错，就是你了。哎。LL。好，不好意思，不是你，是他，是高个子高的这大的这。好好，是他了，是他了，没错没错，我恐怕会变成拔萃男书院以后最不欢迎的人哈，这个选择太困难了。 OK， 你先说一个哈，我有一个要求，既然呢你从那么多人当中出类拔萃而出哈，你先说一个你觉得林丹最好的地方，说一个他的优点，说好了才可以提问，好不好？ OK， 来，你喜欢他什么？他的羽毛球啊，棒！所以你站起来只是希望拿到那个羽毛球而已吗？不是。哦，我知道你喜欢他的羽毛球什么？坚持。哦 ，OK， 坚持。好的，很棒。好，说你的问题吧。我想问的是，你在羽毛球生涯之中，你最深刻的是哪一件事？最什么？最深刻的 ，OK， 最深刻的。好，谢谢你。我觉得其实很多的运动员都会有拿到冠军的那一刻，其实那一刻是对于我们来讲应该是幸福的时刻。
但是我觉得印象最深的是你能够通过你的努力让国旗能够升起，我觉得这一刻是真的是印象最深的，所有之前的努力的辛苦和一些压力都会随之而去，所以我觉得这一刻对我来讲是最佳难忘的。大家听到了吗？就是让国旗升起的那一刻哈。昨天我也讲过这个故事哈，就是我们人的一生当中，可能不是每个人都有可能令到国旗为我们升起，或者令到那个国歌为我们奏响，而且呢，也不是每一个普通人都能够那么深刻感觉到国家对我们的那个价值和意义哈。只有站在了领奖台上的冠军，他们才知道国旗升起和国歌奏响那个意义是什么哈。这里我也想问林丹哈，就国家对你来说意味着什么？我觉得能够代表国家出去比赛，其实对我来讲也是要在很多中国非常优秀的运动员里面能够竞争出来的，所以我觉得这样虽然压力很大很辛苦，但对我来讲就像我前面讲的，这是一种幸福的一种压力，因为不是所有人都有这个机会，所以我非常愿意明年的2月份继续披上我的这个国家队的战袍，为我的国家去打好每一场比赛。哎，听到了吗？重要的信息哦，明年2月份林丹会继续的征战赛场，我们给他鼓励好不好？好，也谢谢你的问题哈。我相信你的羽毛球最深刻的经历应该是待会儿和林丹合照哈。好，我们继续问题，我们加快时间哈，来3、2、1。哇，是你，对。你好，我想问你人生拿了这么多奖项，你最喜欢是哪一个？每一个。哦，那你知道他获过哪几个奖项吗？奥运和戏剧班是不是？对对，没错，你可以讲广东话没有关系。是，我的普通话不是太好。可以。每一个都很喜欢哈。好，谢谢谢谢。答案满意吗？是，很满意。对，你是最有效率拿到那个奖品的人，来到前面来。好，我们最后两个问题好吗？最后两个问题咯，我们给自己鼓鼓掌。啊，他一共就不动哈。好，我们倒数第二个哈，来，预备，3、2、1。他穿毛背心的，穿是他没有，是下一个后面的，对对对对，是你，对对对，是他，没有，背心的，他比你快一点，不好意思。你输了比赛会觉得前途没了吗？你输了比赛会觉得前途就没了吗？会，有的时候会，因为这代表你要承受很大的压力，但是我觉得有一点非常重要，就是对手可以击败我，但是我觉得自己不能够被自己击败，因为明天还可以继续，下一次我还有机会，所以我觉得这是我继续坚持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信念。你自己如果考试失败了，会觉得前途就没了吗？也有机会会。那后来怎么坚持过去呢？努力读书。继续努力，对吗？对，继续。所以你跟林丹是一样的呀，好吗？谢谢你，可以到前面来。好的，我们最后一个问题喽。最后一个问题喽。来，预备，3、2、1。好，后面的戴眼镜的，刚才跳起来的那位，那么多戴眼镜的。
就是那个第三个啊，对对对，那一排的，对，就是他，没错。哇哟。我认识上问一下，你有什么饮食习惯？什么？饮食习惯？对对对对。啊、好。我吗？你想我们可以多问点，就是你这个问题想了解的是什么？就啊？哦，你是运动员是吗？你了解这个问题的目的是什么？希望知道他每天吃什么，还是希望他怎么调配他的饮食结构是吗？啊 ，OK， 你可以讲。我是想问一下，对你来说什么的饮食习惯才是健康，才是对一个运动员最好？这个应该问林丹的妈妈哈。好，来。其实可能大家都知道，其实运动员每天是训练非常辛苦的，所以我们会吃的可能会比大家会更多一点。但是很主要的有几个，我觉得是可以让大家去分享的啊、我们牛肉会吃的比较多，还有蔬菜，因为可以给运动员提供更好的热量。但是有一点，我觉得是最重要的是早餐一定要吃。早餐我觉得是对每天提供你最好的状态非常非常重要的保证，所以我也希望所有的同学在很忙的学业当中一定要吃早餐。是的，我相信他们这个问题的背后还有一个问题啊，就是怎么可以保持那么好的身材，是这样吗？就身材如何保持啊？那就是吃完要训练，要多流汗，健康的饮食加上多流汗，自然就会有一个健康的状态，是这样吗？ OK， 我们掌声送给林丹，也送给刚才提问的六位同学。我们请刚才提问的六位同学到我们前面来好吗？哇哦，其他的同学是觉得很羡慕还是觉得很遗憾哦？其实我相信呢，每位同学在你们的这个年纪的时候，也都想到说如何将来会成为更优秀的那个自己哈。但是这个过程当中呢，像林丹刚才讲的，在生活当中的每一个点滴都是最重要的。那我们最后的时间给到我身边的两位司仪哈，一个是展荣啊，说说听完刚才自己最大的感受是什么？是你问的是刚才我听完。嗯。那我觉得其实人生学从中学到人生道理当然是最重要的呢。他林丹先生刚才说了，他每次比赛那个心态是坚持，那坚持我觉得这个是每个人不论是运动员还是读书的还是这个出了社会做工作的一个人，其实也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每当遇到这个失败，每个挫折，其实我觉得坚持是最重要的心态。那其实从中学到的，随了这个坚持以外呢，我觉得珍惜这个家人还有眼前的人，其实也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我们随了自己每天的工作，也要关心家里的人。OK， 朗维呢？那我认为就是本来前几天我听闻林丹先生过来学校的时候，我就幻想林先生会是个怎样的人。我本来就幻想林先生会是个很高姿态的人的，因为是个世界冠军嘛。不过过了今天的一个交谈，我发现林先生是个很开朗的人，也是个很帅的帅的就是本来就是呢不但是一个很开朗的人，也是个很愿意去亲近我们的人，就是很愿意去回答一些问题。那我从林先生学习到的就是可能你在人生的路上可以有很多的成就，很多的就是很多的成就，但最重要的并不是那些成就，而是在你得到那些成就的路上你学习到什么了，你得到了什么，那才是最重要的。就是我想在不同的人也可以用到这些的道理。
很棒，我们给他们两位掌声好不好？其实呢，在奥运的赛场上哈，冠军只有一个，像林丹这样的 superstar 也只有一个。但是呢，在我们人生的赛场上，每个人都可以成为自己的 superstar， 也都可以成为自己的冠军。所以我相信，我们今天在座的每一位，你们自己也都是冠军。那么记住，林丹在片子开始分享给大家的那个重要的道理，强者的力量来自我们的内心。希望大家以后都和林丹一样强大，好不好？谢谢你们。好，作为司仪，我们有一个特权，可以先照一张相，好不好？来，我们请展荣和朗维。好。哦，同学的照相机 ，OK OK， 好好好。好，那么下面我们要送我们纪念品给刚才的六位同学，是吗？是。好，有请同学上来。然后我们待会儿合影留念。谢谢林先生，现在照一张，一起来合影留念吧。好，谢谢。那么下面的环节要交给我们的两位司仪了。谢谢林先生、郭先生。现在啊，我们有请校长上台致送纪念品给林先生。这一件就是我们校队的这个衣服。希望李先生喜欢。那现在有请校长致送纪念品给我们的郭先生，谢谢。其实这个福建青年联会也准备了一个礼物，纪念品送给我们学校的，请联会的常务副秘书长石志勇先生上台致送纪念品给我们的校长，谢谢。
今天的分享就到此就结束了，谢谢林先生、郭先生和校长。现在我们再一次用热烈的掌声谢谢林先生、郭先生的来临，谢谢。那现在请修读体育科的同学及羽毛球队的队员立即前往这个体育馆，跟林先生有个打球上的交流，谢谢。